开过才知道什么叫相见恨晚。Smart C453 1.0 内专属升级神器微视动力晶片，让原厂沉睡的动力一次苏醒，全面解锁你从未体验过的激爽驾驭快感。升级后马力瞬间飙升14匹，扭力提升14牛顿米，起步不再拖泥带水，加速变得利落凌厉，顿挫感大幅改善，整体驾驶感受如同换车。威视国际采用德国 TecTec 晶片，搭配1对1内显示调教，针对 C453 自然进气版本量身打造，兼顾性能与舒适，让小 S 不止变猛，还更顺、更稳、更听话。许多车主升级后直呼太晚认识它，因为这才是 C453 真正该有的样子。现在就来预约升级，让你的爱车重新上路，错过它真的会后悔。威视国际，顺畅有力 ，Peace。